雪域高原，滋养着传奇而又勤劳的藏族人民。他们祖祖辈辈在这片圣洁的土地上，秉持着自己的信仰，繁衍生息。传说，因为英雄格萨尔收复了18大宗之首达什诺宗时，并将达什诺宗的财央分遍于雪域各大神山，雪域大地才变得如此的富饶而祥和。由于这片土地特殊的高原地理环境，造就了其独特的文化氛围。生活在这里的人们，对于四季更替和天文观测等方面，都有着祖辈流传下来的传统文化和独特的见解。这里是这户牧人家的春秋季牧场，每年的4月份到6月底，他们就会移居到这里放牧。眼看着7月份就要来了，他们家也该搬到夏季牧场了。这时候的夏季牧场水草丰美，是牧民们放牧的理想地，也是让牛羊变肥壮的绝佳地，所以能增加牧民的畜产品收入。由于受地理位置和生活习俗的影响，搬家时牧民们要把所有的货物都驮给牦牛。他们家准备把从4月底到6月底储蓄起来的酥油存放在牦牛皮袋里，这样既能防腐，又方便托运。多南老人是
是这家的爷爷，他有着丰富的生活经验，对牧区的天气变化了如指掌。7月即将来临，他们要搬家到夏季牧场的事再也不能拖延了。于是，多南老人走出帐篷，走到帐篷外边正在晒的须拉奶酪摊跟前，随手拿起一块尝了一下。奶酪已经晒干，可以收起来了。他眺望远处的草地以及空中云层的流布趋势，当即做了搬到夏季牧场的决定。他走进帐篷，与儿子蛋杰商量搬家的事。雨季马上就要来了，如果现在吃尽了这里的草，日后秋天的时候牛羊就会断草。这是多南老人想尽快搬到夏季牧场的原因，也是所有牧民们最担心的一点。多南老人的家里有很多牛羊，要搬的货物也很多，所以搬家对于他们来说是很困难的一件事儿。让他的儿子像往年一样，到夏季牧场去带几个老乡来帮他们搬家。儿子蛋杰按照父亲的嘱咐，骑马到夏季牧场，向已经搬家结束的人家寻求帮忙搬家。
我别老让去家里去。他不能去家里了。儿子找来的帮手们来了。干嘛的？这有，什么这的？俺们吃的这么多不的。哦，大呀，过的。他哪个发电的？他哪发的？他可给加了路去，而且。可以啊。加了。老父亲先向他们问候，然后问起了夏季牧场的水草长势和燃料等问题。帮手们说，由于今年天气较好，风调雨顺，草木生长茂盛，燃料也不缺，也得益于去年堆积的很多牛粪，不必过于担心。老父亲听了后感到很欣慰。呀呀，这个是的，掐了这里，上酒，前来的帮手们吃完饭，休息了片刻之后，便开始准备收拾起将这顶搭了几个月的帐篷。不然，要是天再下起雨，就会弄湿帐篷，使帐篷的重量将会增加几倍，导致明日行走山路时人畜的安全问题。
收拾帐篷之前，先要把所有的东西都要一一的搬到帐篷外。Tak på liv då. Ja. På liv gång. Ja, det är ju kanske det.
所有东西都准备托运后，他们要数准驮牛与东西的数量，以及每对货物的重量是否相吻合，因为这将关系到他们明天能否按时出发，还有一路上人畜的安全。살아 그러겠어 노는다니 살아 육긴 거라 살아 이게 노나리 마도는 보호 내도 거잖아 저다 为了使货物不被雨水淋湿掉，他们在堆好的货物铺盖了几层萨拉。다 똑바지야 타라서님 바초사면 도서 더 바차면 쳐요 농가 봐 니们쳐요 大帐篷已经收拾好了，今晚多南老人一家人要和帮忙搬家的客人们一起在这小帐篷里过夜。这顶帐篷是多南老人亲自缝制的，传承了父辈们的帐篷形状和做工特征。간들이들 아, 야 콜도 사이야 야 그치 너도 좀 돼. 아, 너도 지금. 아이, 좀 해. 어디 저? 내지. 빨리 걸어 다시. 거기. 가이도 루로리 있더라. 예, 저기 쳤었더라. 가이도 뒤쳤더라. 처음 가보잖아. 딱. 아. 호영어. 라빠 아니요? 야야. 퍼데 됐잖아, 뭐다. 야! 다 담았니?
手们把驼牛拴在牛绳上。晚上提前安上驼鞍，这要为明早的驼务做好准备。第二天提早起来后，要先仔细检查昨晚安好的驼鞍的位置。给牦牛驮货物时，先要把牛腰间的绳子绑紧。驮物时也要按一定的顺序，先驮较轻的货物，最后要驮帐篷和棚杆这样的重物。
吃到刚我里头。哎，哦。 打你我看下去。这个的，俺这家说说你，这里，两条鸡，手指起来的，起来有知道。他们有一种传统习俗，就是棚杆和石磨盘不能分开托运。 在没投棚杆之前，要先驮上石磨盘。哦耶！去公了吗？考中头那就讲到，老兵是嘛？老兵的高了。哎，喜欢中国的，走了。这卡里包，喜欢这个，怎么了？哎，这经过过去，天气的。这顶黑牦牛帐篷很重，至少需要有3、4个身强力壮的大汉才能拖到驮牛的背上。但驮牛风劲多力，在驮运过程中畅通无碍。哎呀，哎。这么多，那得装不进。他这都听听的吧。帐篷里挂着的小口袋称为秧裤，福袋的意思。它是由很多活佛高僧所加持开光的，无论定居或搬家，它都不能离开帐篷。牧民们相信，它能让家庭吉祥安康。这行走，我走，老许啊，才跟我扔了几个挑开那个的嘞，不行，兄弟。当所有的货物驮好，给马也安好马鞍。
家里没烧完的牛粪，要用湿牛粪再包裹一层，这能让牛粪持续干燥，不被雨雪弄湿。等下次搬到这里时，就又可以把储存在牛粪堆里头的干牛粪挖出来烧。这条老藏獒是他们家的看守员，它不仅对主人忠心耿耿，且深情厚谊。比如，就在昨夜，大家都安心熟睡的时候，这条藏獒守了整夜堆在外面的货物及牲畜，出发之前要喝一碗酸奶再出发。牧民们相信，出发之前喝酸奶能心想事成，一路顺风，所以他们不论做什么事，出门之前总会喝一碗酸奶。他们把这种习俗称为扎拉卡嘎，向战神恭敬或祈祷一切。Yeah.